强啊！来，接下来哦，游玩这位嘛是非常年纪上细汉的吼，这个上细汉的吼，咱这个李玲，伊是来自咱的金子哦，啊，有的人讲，哎呦，啊，这细汉拢总唔捌记，啊，够唔捌记嘞，还不认识字，会唱歌吗？来，各位，咱甲听看卖很好，来自咱金子，我们的李玲，都来一首非常好听的歌曲，安宁红的妈妈，邀请各位跳到表奖，谢谢。大家好，今天带来的歌曲是《妈妈》。用心的高高舞墙，一粒梦在心里伴，希望家人做好行。家人为阮的心这么大，就是几岁了？6岁了。你的老师叫什么名字？你的老师叫什么名字？你老师叫做什么名？你老师叫什么名字？美谢老师。我爱过也是，以前空出来，美雀老师，喜不喜欢唱歌？喜欢。喜欢哈。平常还有谁教你？
啊，有什么人在教你唱歌？啊，都无啊。奶奶有没有教你唱歌？奶奶凶不凶？讲真话，奶奶有凶无？唔敢讲，惊等凶讲。啊，谢谢我们的李玲，她唱的真的很好哈，加细汉哈。我们在这些小朋友身上看到我们的李玲，看到我们的文文哈，咱的福建的闽南语歌有前途。李玲说对吗？讲对吧？好。啊，对哈，谢谢我们的玲玲，先到旁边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我们的玲玲。